大家平安，大家好，今天是 Joel 的五个月又十八天、我们要来给他试试看洛梨牛油果 avocado 这个食物。然后在上一次之后，我们知道要用这个围兜兜给他围着，才不会弄这个衣服都是。好，来看他的反应。宝贝，不是吃那个，宝贝吃吃这个。下一支咯，下一个实验，拜拜。